下这么大雨你不回来啊？啊，你这个人想啥呢？那么大雨都不回来。这是6月20号点的第一批蛋。乖乖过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娟娟。受台风的辛巴影响，大家无论是在家也好，在外面也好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哦。大宝，我发现那个荷花缸那边有一朵小荷花，你相不相信？不信，肯定没有。我们一起过去看看好不好？好。过去看一下，看看，那这个不是吧？这个不是荷花吗？哇，这么小颗，就是小也没事，不是没骗你吧？对呀，我还以为没有呢。有饭有菜也不愿意吃。大爷，你才是大爷爷。看这个房子，一个上午就变成这样子，像不像是打劫了，大宝？有菜你都唔食，係都要食現油飯。你坐住食啊！睇下啲元素啊，步行嗰啲啊，先整係比較困難啲嘅，會複雜一下。咪星期一考試嘅喎。知啊。哦，你呢頭啦？你明白嗎？明白。咁你都明白㗎？我冇講啊。我没打过。我今天画的这些水果，就是树苗的，这是苹果、水梨，还有这个是石榴，应该是这样子看的。这是香蕉和火龙果，这是葡萄，这个棍忘记涂色了。来，妈妈给你大大的奖励，谢谢，更加逼真一点。今天中午的台风果大了，不知道是从哪个楼顶上面吹。电视机的那个天线下来好大一块，还好没砸到我的乌龟。我说怎么那么大声，我还以为是上面的树掉下来了。你有没有听到？听到了。现在风少了一点，对不对？对。下雨就进去了，没在外面玩水了，等下爸爸妈妈骂死我。知道了。喂，下这么大雨你不回来啊？啊，你这个人想啥呢？那么大雨都不回来，是不是要被打？啊，我不叫你就不回来，下这么大雨。